你们娘俩在干啥呢？搁脑袋我看到了，苗苗。哎，回头，看那个灯光闪烁去了哈，那有太阳能的，今天阴天，所以可能没充进去多少电，在那亮半天，在那挣扎呢。结果还是不能完全的打开。哎呀，这娘俩，你瞧，小苗苗现在可欠儿了，就和他妈欠儿，他就老扒拉他妈的尾巴。果果现在有点不耐烦了，是吧？都养了三个月了呗。哎呀去，你撅个小屁股干啥呢？练瑜伽呢？哟，我去，转出去了。脚头伤哭啊！果果，果果，上面见你妈去吧，你俩长得像，你和你妈长得最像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继承了你妈的漂亮的颜值。你瞅啥？你瞅你那个女儿，哎呀，开心呢，小家伙。完了，一上楼就蔫了。大猫们一接近他，他就在那害怕，要不就哈一哈大猫，要不就在那躲起来。知道我这是手哈，所以也不出来。你看你娘俩儿。你果果再胖起来，然后你们娘俩就特别像。太可爱了，这娘俩。我去找个逗猫棒逗逗你啊。果果既然到现在还没嫌弃他女儿呢，也嫌弃但是没有抛弃。这点挺好。来，苗苗，苗苗，逗猫棒已经发现了你，你还有什么不进钱和他一起玩的？来吧，舞起来，上下也行，上下你冲我鞠躬，过年给你红包啊，咦，先欠着，欠半年。你瞅你妈跑哪待着去了？跑那趴着去了？上爪了，上爪了，上爪了，咱就逗你玩儿。来，我放低点儿。你是不是觉得你高看我了？来。你怎么比我还懒呢？我这么侧躺着，你也想侧躺着。来吧，这你是不是？你觉得这个逗猫棒短呢？没有你智商长啊！我要飞得更高。对嘛，没有一根逗猫棒是无辜的。我怎么能够让你顺利的配合我玩呢？你也玩的开心，然后还不觉得我在忽悠你？来，对，看看，就让这动作再猛烈些，你是不是就越兴奋？我先放地下看你玩不？你去，立刻就不想搭理他了。
那我给你拿一个长点的逗猫棒啊，你在这等着我，老孙去也。